3斤只要给2斤的钱。加多少钱？你待会儿你。吃个烧鸡饭。这茶便宜吗？陈爷宝宝，50块钱。216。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大胡。今天呢，我们一起体验一下湖南长沙的早市啊。一边摆的菜来就上去了。我卖得溜了吧？68一斤半，卖一斤送半斤啊！我早上3点钟起来卤的，25块一斤，就卖的便宜，不贵。买一斤送半斤，阿姨。是了。这6斤。买一斤送半斤，68一斤半，3斤只要给2斤的钱。买一斤送半斤，好就好，不好包退。现在好，28，多20块钱，88块钱，发财啊！师傅，给你。这85块钱。哎，好吧，给你优惠3块了，给你优惠3块了，鸡腿还可以，它韧性就没那么好，不要钱啊。然后你讲，就来回等再贴的你。哪个？来，草莓包。这卤汤比较细。我就不说。韭菜粉丝胡萝卜丝。这个怎么卖？这个2块。来一个。3块，2块钱一个了，甜的吧？对。拿2个可以吧？2块吗？2块一个。你是要2？要爸爸还要一下。
要得想想，我都是现做现买的，买的，还有，所以就好吃啊。我们这个02。这个糖油88。哦。大油酱。来把这个有标价，买10块钱买1万，100块就是2两，少一点。17块5，17，能搞20块钱吗？多不接。可以切，很好切的，这种切比较新鲜。来，鸡爪25左。小的买。这个原价1价也可以啊。一年吗？别发电。那你们的鸡啊？可以的。一般的人都不会。到了，必须没打哈。有没有？小粉6个10元，中粉15块。小份的。10元是吧？好，行行行。这很大，这很大。说这个挺好吃的。啊？好的啊。3个吧。买一斤4块钱啊，买2斤3块多就没个了啊，对吧？2个1斤。啊，1把25。好吃的，行。哎，有牛了。那个圆圆的是叫什么？圆粉。衣服里面好了，香菇菜心面。微信搜卡机
30。面粉，面，排骨面，狗狗粉，什么粉？牛杂粉，家常的，排骨不搞太要水米粉，加一个。这是我的牛杂粉啊。高进时尚，赵哥承诺广告照顾你的是味道，唯有成。赵哥健康卤味，欢迎大家品尝。赵哥健康卤味，纯天然20，欢迎大家品尝。一场邂逅源自你尝一尝。赵哥健康卤味，纯天然。要把这个烧出来的皮都撕掉。太长了，把它剪断一下。哎，不加点水，加点水。我是老原味的。好嘞，谢谢。哎，多少呢？柚子小柚子，对，我在要几头的，就大点子。那要几块了？那对35的。哦，原来夏天的肉粉，你看。我说这多好嘞，你选的多好。你考虑要不要？这个漂亮的。可以把锅子换下来，把锅子可以。这个过年全放你弄好啊，每天就弄好。那个过年嘛，把大的抓紧，我这两天。那么好吃啊！拿的，我自己还要2块啊。好。多少年的袋子我讲，我这个的空还是可以。袋子我慢点，我有慢点我讲。我好脏哦。
哦，有这个。35块钱。哦。要不要这个？交哦。来了，交了。啊。啊，那个冒事的，拿人个冒多的嘛，这些我都给带走了。这就是我们华南的特产。放一年，你去刮一年没事。你一色拿一根嘛？30。不是这个干，肥瘦。够不够了？15块。加这个。加这个鱼是动物年50块。加多少钱？加3块钱一斤，是最好的一块肉。6公斤加1公斤，60再加95。呀，60块钱。干捞上去抓一下鱼呀来和喂出去。这家45的好吃些。现在过年了，人多了呀。带牌子的这个扣肉，炒27找3块。放到火锅里面，你是把它这一掏一下，就放到火锅里面。哪行去？恭喜收看10元。18。恭喜收看
元。买个10块的，买个20块的，分这个。好的。微信收款11点定选，8点6元。18。他昨天也是1月做那个测试。排队了啊，后面要排队了，在这边。你都蛮好，蛮好，很冷的啊，你都蛮好，10元。麻烦你。不是，他到这个。微信收款来的呀，辣椒要不要？昨天早上没吃到。不要辣椒，不要，真不要。昨天不是来了吗？昨天我来，哎呀哎呀，就吃了那个牛肉汤回来。现在是能吃，这块也放辣椒啊。不要。现在吃是正好。装袋子行。我这里给你装，你先吃。装一块吧，装一块吧。不要一小。辣椒拿过来。好。哦，一半辣，不好意思了，没事吧？好好好。辣椒来不来？要辣椒。2个刀片，好，好，往前。经常由88护膜制作，非常美味哦。微信收款6元。外焦里嫩，常由88护膜制作，非常美味哦。吃起来香，常由88护膜制作，非常美味哦。是吧？啊。护膜现做，88护膜现做，你旁边搞一点点这个。对。88护膜现做。小盒6元，大盒是12。再来一个小盒的。
微信收款48元，微信收款27元。61块8。够不够？桂花螺米藕。8元。黄桃80。等等。你要哪一种？黄桃、雪梨。肉要不要？乐绿豆腐乐。别吃了，有点烫啊。有各种馅，这阿姨经常来买，尝尝。乐绿豆腐乐。你从这切也可以啊，从这拿也行，给你啊，都行。这个榴莲、金沙蛋黄、抹茶、绿豆。驴打滚啊！哎，驴打滚的那个好吃噻。来吧，美女，尝了吗？这个不尝。这是山楂，兄弟。满59元。尝一尝没关系。来，往前点。来，绿豆滚乐，小米可乐。乐，北京的驴打滚啊！山楂的。能放吗？能放，放。放了多少只？来来，这过去。来尝一下水果美女，试一下，来，看到咱家的好东西，你们分享一下啊。试一下山楂糕。对，拿着试一下，很好的啊，很好吃的啊。哎，你们也尝一下，来。对，这里面山楂、枸杞、驴打滚，你需不需要驴打滚？这能放10天都不带坏，10天都不会坏。冰箱吗？不放冰箱，你这个44啊。这个红色是什么？山楂糕，你可以。来，驴打滚乐。小朋友都尝一尝来，这是零添加的美女，它里面只有山楂、枸杞。那直接头上那是加上。这是我们自己做的。你少买一点嘛，来这半份美女。啊？放错了啊？这是10元1份而已，10块钱一盒。一盒10个，不是按斤的。来尝一下，来美女。哎，酸甜的。你喜欢哪个拿哪个。
还有哪个？这是一个啊，这8块加5块，零添加的。鱼打滚来了。小一点是吧？啊，好的。好，一起啊，我们点一起的呀。这个54吗？54。有一口收款。这个要的啦，这个要的啦，是吧？这下面这个要的啦，新鲜的，这都是前脚，要新鲜的，要不要往往。看了吗？锅里不行。400米。好，我的啊，好好，谢谢。好的好的，不生香，出碟的。再来一个人打包。啊，过来。要加个面吗？等下吃还是现在吃？吃的时候自己拌一下啊。我反正吃完了，这个最后是拌面。汤我给你多放了，你到时候18886。小菜就这里拿。这个。不简单。腊八对12块钱1斤。哦，这个是白酒。对。
2个起。哦，这个是多少钱一罐嘛？25块钱一罐。啊。好便宜嘞，很实惠嘞。25块钱满满的一大瓶呢。啊。买发酵好的呀，这有发酵好的吗？有嘞。这发酵好多少钱一块？10块钱，15块钱一斤。这就是这个你这豆腐发酵的吧？豆腐发酵的，对。那咱买2块这尝得了行吗？不卖。那几块能卖呀？最小10块钱。10块钱的，10块钱的行。啊，对。好，谢谢啊。这也是你这豆腐发酵的才成的那样，然后这样。10元。你先试，我还是做得起。这个68一吗？这个6块5。我拿掉了，好多。20块一斤，多少钱拿走？这个腿软，老同学了。那你放心了，我跟你说透明了。这个跟着一直对呀。这里我看这里了，我这边呢，这里这个香的，没有辣椒的香腐乳。这个是没辣椒的。这个放到明天吃没关系。没事没事，都是自己现调现拌的。啊。微信收款。没啥便宜卖了。没茶便宜卖，没茶。
看不够，再给你补。还要装半斤？没便宜买了。这个才装半斤啊，90来斤。我的手工模式啊。不是，没茶便宜买了，没茶便宜买了。没茶便宜的。就买10块钱的吧，10块钱好来了啊！放进去。好，谢谢啊，慢走啊。我要一块钱，好来了。对。有点看还给你点这个，这个拿着，不要钱。没茶看一下，没茶便宜卖了。拿跟着。没茶便宜卖了。好嘞。这是高看的不错哈。没茶便宜卖了，没茶。传统饺子现做现卖的。15元。这是做好了的吗？对，做好了。没茶，没茶。中央店里是山西。没茶便宜卖了。这个坏了，刚才给的你这个坏了。空子儿，发一空子儿。我们要不然来一天？他可能我不知道。别查呢，这边是大颗粒。我有这个密封袋。锅贴饺子灌汤包啊，新包。锅贴饺子灌汤包啊，新包。今天送啥？送一个饺子蛋。你把它扛起来。要不的。陈爷宝宝，50块钱。哦，好嘞。啊。新包新做啊，灌汤包锅饺。这是什么？要吧？哎，一收就收出来了。啊，可以麻子了，有些当个嘛麻子麻不得那是。3块钱一罐。今天回来了。你晓得吧？自己那个到手捏就可以了，这个准备大片的，不准备小片。你是龙井的，木瓜丝，20块钱了，小的15。大家还有什么？都吃了没有？好吃了。
间了啊！看到这个微辣个要有的不要这个不要那个，那甩2个小葱甩错了，他都马上。为你收好12元。那。做不出这个味道。玉米饺子这2斤，这1斤多。总共来几斤？这个白菜饺子来3斤多。好，玉米来1斤是吧？对。还有粉的。我知道。馄饨来多少？馄饨来多少？真的？好吧。可以。要看你那个。我知道，我会给你搞好。OK， 30，110。总共110。微信收款150元。好的。放在里面了，热的。这个是2块。我看一下，那个9块钱，就这个噻。你叫他啷们叫我这个给老板娘了，给他把人带了直接来啷个的。是个一斤这地里的这样38，地在哪里？不是。